她这阿拉伯女生为什么皮肤看起来都特别好？不管是小孩还是大人，脸上五官都是非常精致。我在沙特待了一段时间，才知道原来他们从小就开始以油养肤，不仅脸上很精致，也看不到疙疙瘩瘩。对，你没听错，以油养肤可以成为你进化期的秘密武器，让你实现逆龄肌。过去我们都很担心在油性或是混合性肌肤上使用油，有些保养品擦上去整张脸都油油的。我过去也有这样的困扰，但是今天我要告诉你们，没有被吸附的油脂可以在肌肤表层形成一个保护性的屏障，防止水分蒸发，达到真正的油水平衡。这对于防止肌肤的干燥和紧绷非常重要。这层油脂除了可以保水，还可以防止外部环境中的污染、紫外线辐射、自由基对肌肤的损害，这有助于预防肌肤的老化和提高皮肤的抵抗力。最棒的部分是，当你的肌肤看起来亮泽均匀，你甚至可以告别繁琐的底妆，不再需要大量的化妆品，达到所谓的零底妆。以油养肤这个新观念，真的可以改变你的肌肤游戏。如果你也想进化你的肌肤，实现逆龄肌，那么不妨试看看。